他作为他们国家的第一千金，却意外喜欢上了一位平民。可谁料在他遇到危险时， Lucky Charm Secure。安妮怎么也没想到，男人竟是父亲安插在自己身边的保镖。错愕、失望、迷茫，被欺骗过后的气愤，种种情绪出现在他的脸上。安妮回到家后质问起父亲，他心中清楚杰克的身份暴露是迟早的问题，语重心长地对女儿解释，坐到他这个位置，有些敌人他不得不防。What can I do, Sam? What choice did I have?安妮清楚知道父亲是为了她好，立刻改变了语气，请求不要让杰克离开自己身边。对于女儿的请求，哪怕是心中不情愿，但最终她还是答应了下来。她自嘲地向室友说了这件事儿。So how do you know his feelings for you aren't real? He was just doing his job.室友表示自己有办法测试杰克。Better yet, date somebody. There is nothing a man wants more than something he can't have.因为杰克的身份已经暴露，他也就没有必要再伪装下去。Sam, I'm really sorry that I had to deceive you. We're all living Pinocchios, right? 接着便戴上耳机，不再听他讲话。之后的日子里，安妮尝试和各种男孩吃饭，杰克哪怕心中吃醋，但还是坚守着本职工作。可这件事的发生，让他放弃了保镖的职业操守。喝醉的安妮在桌子上热舞，有男人想要占安妮便宜，他毫不迟疑地出手，扛着安妮就离开了这里，送她回了宿舍。临走时，杰克亲吻了她的脸颊。What was that? I was just saying good night. 眼看着他即将离开，安妮再也装不下去了，质问起杰克到底对自己是不是真心。如果是，那又为什么迟迟不肯面对 ？What could I have given you, Sam? I don't have anything to offer you. You're the president's daughter, for Christ's sake. I've spent almost my entire life with people smiling at me and laughing at my jokes, telling me how special I am and how great I am and how. What if I was just like everybody else, James? How would you feel about me then?杰克没有回答，因为他清楚地知道，今晚这件事的传出，他的职业生涯也将就此结束。果然如他所料，第二天楼下就围满了记者，第一千金热舞的照片被登上新闻，有人曝光保镖杰克是安妮的地下男友，他意识到了不妙。James。可出现的人却换了面孔，杰克因为动手打人和与安妮恋爱，被父亲派人革去了职位，安妮的母亲也找了过来。最近处于父亲竞选的重要时间段，他的负面新闻可能会直接导致结果发生不同。母亲来这里的目的就是找安妮回去，弥补掉失去的民心。总归这次安妮没有任性，跟随母亲回了家里。一次需要安妮出席的活动上，父亲重复强调这场活动的重要性。说完就去了会场，这种神情他是第一次在女儿身上看到，欣慰女儿可以独立的同时，内心也有了自责，对杰克的革职处理或许真的伤害到了女儿。时间来到两周后，父亲不负众望竞选成功。一次活动上，他拉着女儿来了舞池，安妮小声问父亲为什么忽然要跳舞，下一秒他就看到了答案，杰克出现在了会场，父亲识趣的离开，他几步上前站到了安妮面前。 Dancing with you。 父亲在认识到自己的错误后，将杰克喊到了自己身边做保镖，默许了他追自己的女儿，身份和社会地位的鸿沟被父亲的一个决定抹除，电影至此结束。